Hello， 大家好 ，Ray One です。最近一次武道会刚结束嘛，然后这张遗产悟空啊，也在这一次武道会的卡机中给再多抽到了一张，已经可以开到两路啦，那么就能把他的能力最大化的发挥了。除了三 V 不够之外，自身的攻防159%， 然后每一次攻击攻防 5% 提升，最大 59%， 这么相乘下来有 311% 的攻击加成啊，攻防加成非常非常的猛啊。然后必定追加两回合攻击嘛，每单回合内，然后总确定必杀技发动，单回合四发必杀的可能性，而且他的必杀动画非常好看啊，我个人是还蛮期待的。然后目前开了两路过后，给了16点的连击跟14点的彗星，再配上中确立的彗星，彗星发动力应该是相当理想，然后连接也是相当的满啊。这一次的话就打算让他跟这一位这个叫什么，这个寒衣小悟空组在一起，然后组在180%的那个悟空系谱之下，我们来享受一下吧。武道会弱弱的角色，然后发挥强强的能力，就是这个样子。热得悟空传就不能打太难的关卡了，毕竟这几张武道会卡太多了，悟饭爷爷啊，然后遗闪悟空啊，还有就是那一个寒衣小悟空，都是老实说，这个武道会出的很多卡我都很喜欢，可惜就是三维数值不够顶，要不然的话其实都还蛮好用的。那这个就是有一些小小遗憾啊，这个都没办法。但是他们的必杀动画演出或卡面很可爱，很棒。再来就是能力其实都是可以期望的啦，给的那一个数值都很高，像遗闪悟空有 311%， 然后寒衣小悟空的话也有一个 230% 的提升。就期待未来他们的都看觉醒了，大概在这一两年内是蛮有机会的，按照顺序下去了应该是跑不了的吧，可能这张寒衣小悟空反而会更慢一些些了。这边的话需要稍微转移一下，不过这一张暂时是放在这边了，可以连得上。11万的初始防御力啊，我们的这个小悟空死贵。然后限定小悟空我也把它给带进来了，很久没用它了，很久没有获得强化的那个少年篇，那也不知道官方几时会把它给强化，这一次可能就想说180%的队长技也让它来走一圈吧。一下 就直接彗星掉了，嗨，登场了我们的遗闪悟空，但是没有任何连接，好惨好凄惨，76000的防御力，要修，非常非常的危险啊，在连接过来之前一个不小心就会挂了。OK， 普攻罢了，哇，好痛！才12000啊，还比黑人痛到哪里？77万，烂，有爱，但是必杀动画特别好看。两个连击，三下，就这样子。16点的连击白点了，一开始都不让我嗨起来。OK，Ora。对啦，狗哥又是留那么一下。那么这边的话算是满足了啦。1 2 3 4 5，五条连接，13万9，才触手了一次，13万9的防御力，哇，五道会的卡只要妈几得只要141万，但是防御力是很有啦，但是攻击力就稍微普通。又是一发解决。小悟空，你知道你需要10次的必杀你才能叠满吗？OK， 好，这边的话目前悟空有连接连上来就是不一样，孙逸竹跟龟仙流这两条连接连上来了，攻防加成实在是有够高。这个 20% 的防御力，龟仙流20% 的攻防，这边就40% 的防御力额外加成的127000，此外，那么就直接来吧。我们的遗闪悟空在这一轮有连接之后，攻击会上升到哪里？哇，不会吧？直接先攻必杀，好痛！
UI 110万，同样的 UI， 但是这个必杀动画哇，非常的赞。哎，中切力彗星，哎，二连必杀 ，nice。这个是第五下啦，再来第六下，第七下，哦，碎了。他还需要再多出手五次，总共十二次，他才会叠满他的被动啦。不过相信叠到满应该也不会强到哪里去了，主要就是防御力上啦，不知道有没有足够的加成上来，这样看一下哈。啊，对于他们未来啦，未来的那个斗看觉醒，我是抱有很大的期望值啦。OK， 小悟空，一般这边的话就在没有辅助的情况下，哎，也是还有13万的防御力，不错不错不错。哎，身为武道会的卡，在180%的队长机下有这么强，啊，还蛮期望这些少年篇的角色啦，未来可以获得200%的队长技啦。那个时候应该就是，哎，少年篇出到200%队长技的情况了，超级让人期待。好，哎，完整连接终于来了，我们的这个悟空奇奇，然后打算跟他跟这个一战悟空来了一个辅助，哦嚯，163000的防御力，可以哦，可以哦，此哟。是哟，nice 啊！那么悟空奇奇把攻防给叠一叠吧，是啊，有触手才有那个数值。然后这一次队伍上面的卡好多都是连击非常猛的，像悟空奇奇，他单回合最大三连必杀，然后一闪悟空单回合最大四发必杀，还有那一个寒衣小悟空。也是一样，最大四发必杀的可能性，但是他们这些人就完全不触发他们的这些优势啊，一直在连普攻，都不这么该。哎，还是我们的小悟空这种没有连击、没有连击能力的，还在连击，非常的努力啦。哎哎，是啊，对是啊，对。不会又是一下 KO 吧？哦，必杀来这边，骂，轻轻松松就可以接到了。我觉得悟空的坏习惯，闪普攻不闪必杀，从小到大都这样。呀噜啦 ！OK， 怎样都是没有连接。哎，这边因为没有连到那个龟仙流啊，攻防就不够给力了，只有16万，目前这样子，超级遗憾的。啥？247万，这个是物理卡哦，140发极限过后的物理卡，哇了，他的必杀动画我是很喜欢啊，二轮联手协击。然后悟空这个一个闪现拆斩了，然后最后再来一个 Junkin Punch， 没有彗星，好可惜。嗨，一闪悟空155万 ，Kick， 哎，必杀连击呢，必杀连击呢，你的30%几率，马吉加油，不连吗？哎，有来，这个神速乱舞真的是帅，虽然说攻击力不理想。但是帅就够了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人跟我一样啊？哈，就还蛮喜欢这些武道会卡的，虽然说不强啊，但是还是偶尔会想要把他们给拿出来使用。看着他们的那个必杀动画，哎，真的是很赞哎，蛮爽的。妈妈的，打到这个位置的话，那么就开始了加工道具，15万的防御力，一 kill， 一个走，哦，这个吃猪，嗨，回避普攻，191万，好弱。多了10%的攻防加成，也没有变得比较强一点。哈哈哈哈，好啦，
OK， 即将138万，好像才第一次触手嘛。即将太倒霉了，悟空全部都是一发秒。哦哦，309万。嗯，那不过这一张小悟空也是一样，需要不断的回合开始出场了几次，他才会慢慢的把被动给全叠满了。哎，对了，这张不用叠满了没有？他行动哦，21万已经叠满了。来到这边的话，哎，攻击，然后回一个血啊，没有血了，有点小担心，回一个血。OK， 这边的话，三个加工道具可以强到什么地步呢？杀的，呼呼，476万，我们的这个悟空奇奇。Goku Family 翻起512万的免费卡物以卡哟，翻起呜呼灰星一击，哎呀，没有三连必杀，好可惜。哦哦，271万，哎、欸，三个加工道具之下217万，中切力彗星271万，第二击啦，四连必杀，就看这一次了嘛。Yes， 哎，非常稳定的攻击，来个四连必杀，单回合千万伤害。My butt 啊，连了个普攻，你太让我遗憾了。可是 Goku 三哟，哇，全队都是 Goku 三，除了那个国汉机甲。OK OK， 游戏，欧莫西雷，塔诺西米。嗯，都看木就交给我们的国汉技讲，哎，20万的防御力，一个20%的加工道具。OK OK， 这边的话就不管这一些，那么我们来个全爆发，呜呼，此要15颗哦，哎，对的，看一下我们全爆发的小悟空，哎呀。机奖51000，武道会的卡，27万的防御力，你敢信？而且还是这种旧的武道会卡，180%的队长技，赞啦！Yes， 嗨，机奖413万，哎，414万，看错了。嗨。哈，那么轮到我们的小悟空，啪，435万，哇，加工道具给了这么多，你还是这个样子的水准，但是他越打越强，474万，再来，普攻，再来，啊，超让人遗憾的，为什么就是不舍得打出单回合千万的伤害呢？虽然说这一回合是已经有超过了啦。但是我还是不够啊，我需要更多。OK OK， 这边的话就让我们的雨伞悟空来发挥呗。对了，顺便大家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一张悟空奇迹啦，其实是非常好用的呗。它的这一个芭蕉扇的话，可以用在布罗利的那一个雷多尊关卡上面。来。好不起来，啪！OK， 那么这边我们的加工道具当然是要全上，再来就是专注。哎，小悟空有我们的遗产，悟空也是需要有，但是就是那么不给力，才6颗珠，残念的。476万，依然的这么神猛，啦！哎呀，第二就连的普攻，好遗憾，512万，哎、欸，这个是物语卡哟，物语卡，啦！
373万被回避，没关系，再来373万一闪入空又被回避，再来没问题，还有373万，不会你在你敢敢你给我闪三次，谁爷，再来啊，干，就是不舍得打出四连霸。哎，小悟空也是有435万，可是获得了各种的加工道具的加成才有这个威力，好惨。哎，听一下别的 BGM 好了。手加減はいらねえな。今度の俺はちょっと強いぜ。うまい。ハメハメ。Yes。好好好。然后机匠，哎，可是机匠的那个能力，啊，看水小，他的能力已经结束了。回避，然后这个最后回合又不能回避，所以就嘛就弱弱的来讲，365万足够啦，将这么多加工道具，啪275万，再来 ，yes， 290万，而且这边我其实漏掉了我的那个加工道具，忘了开，那个三回合布嘛已经到期了。那不过就算了。喂，这个极悟空今天是吃药是吧？怎么会闪？马吉卡哟！嗨 ，OK， 全满，就这个样子啦。25万，19万的防御，是要。三维都不破万，然后可以有这么高的那个，哎，秋朵，我没有给他开到招，嗯，妈，算了，突然间就宕机了我自己，哦吼，还有406万呢，哎，这个悟空奇奇真的是超级惊艳的，而且他的这个三连发。三连霸是最能让他发挥的地方。嗨，剩下231万了，不闪了吧，悟空，你不回避了对不对？啊，回避呀、啊、你混蛋！一直回避，我刚才那一个二连回避，我都给他扎到。OK， 最后一把就由这个超市悟空来解决吧，180趴对的大队长。呀呀呀，塔诺西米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几个是那么喜欢小悟空跟伊闪悟空的，他们的这个必杀动画真的太喜欢了啦，虽然说是很精简啊，没有到像现在这种七周年啊这么豪华啊这么盛大这样子，但是就满满的那种感觉啊，很棒。呀呀呀 ,OK。偶尔把他们给拿出来真的是太野了。未来啦，未来期望他们在这两年内啦可以获得多看觉醒，真正的让他们的能力可以上来一些些，毕竟一回合四连发必杀的这个能力其实是非常有用的啦，尤其是伊闪悟空啦，他是有一个中确力的气绝，在战斗路上这么多发必杀下去，怎么样都能把一个气节给打出来吧，怎么样都能有啦。OK 啦，就是这个样子。那么这一次的影片也就到此结束啦，谢谢各位的收看。还没订阅的朋友，麻烦帮忙点个订阅，谢谢。じゃあまたね。